我和他女朋友，准确的说是他前女友，彻底断了，成功分手了。这小伙很兴奋啊，邀请小鱼去吃个炒菜。咱们去哪吃？哎，咱们去兄弟小炒吃吧。那家店儿饭菜什么都还蛮不错，而且老板人也挺好。要不你去采访一下？哎，行啊，走吧，走吧。我能不能先采访采访你啊？你和你女朋友分手了，为啥很兴奋？怎么说呢？我就感觉是甩掉了一个人情负债在这里。